今天咱们看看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现在不多见了啊。看啥呀？这个大致的暖风机，看看还铜管子的呢啊。现在是不是不多见了？铜管的这个散热片的呢啊。今天咱们收废品搞了一个。4.7公斤，如果单独收这个东西，应该什么价格收合适呢？还真不知道啊。但是咱们是跟别的货一起收杂货收来的，多少钱呢？3块钱一斤，和6块1公斤收来的，28块2。你们预计一下吧，这个东西有钱挣吗？赔挣无所谓啊，咱们就是想了解一下这个东西的拆解价值到底有多少。下面开拆。都锈死了，有点年代感了啊。很简单啊，一个小电筋儿，一个这个铜管铝的散热片。就指着这个玩意儿出钱呢啊！没有几根铜啊，
称一下这一个啊，这个有铁边，咱把铁边去掉，看它有多重。这样是0.8公斤啊，看去铁边划算还是这样划算？这样估计能卖17、8块钱一斤，去了铁边能卖20多点一斤啊。咱们给它去下铁边。下面看一下啊，这就得了。咱们称重，看看这个东西到底能创造多大的废品价值。先称一下这个去了铁边的散热片啊，0.6公斤，也就是1斤2两。然后再称一下这个散热片出的，这可以说是紫铜了啊，0.1公斤。再称一下有一根小转子啊，看一下直接卖掉就行，0.4公斤。再有就是这个废铁啊，铁皮系列的吧，3公斤，剩下就是塑料的了啊，塑料的应该不值钱。还有2根线啊，我简单算了一下，大概拆到按照我的价格大概拆到40来块钱，不需人工，挣10多块钱啊。它的具体拆解价如果论吨算，大概能合到8、9千块钱一吨吧啊，这个东西仅供参考啊，你们可以按照自己的价格来算一下。好了，今天咱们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啊！有缘的朋友点赞收藏，点红心加关注，给大家分享更多的废品拆解。